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今天呢是来到了真光路的中环百联哈，就在这个门口呢，正在举行一个全国名特优绿色食品展，好像东西非常多，你看好不热闹哈，人也是非常多。我们看看都卖些什么，走。杨吕这一头就扎进了人群中，看看他今天都给我们找到些什么好吃的吧。弄好，弄好，弄好。啊，主要有些什么？这边我看都是核桃。核桃，今年核桃、新年核桃比较多吧？但是好核桃也比较少一点吧。关键是这种一年就这个是新疆的核桃是吧？新疆这皮很薄的，一碾就碎。对，一碾就碎啊！哟，两个放在一块，一捏我能捏得碎吧？那肯定捏得碎，捏不碎我们拿的是。啊，大力士嘛。这里的炒货品质都很好，而且种类呢也比较多，除了核桃，还有香妃子、碧根果和松子。你们好，正在买这个枣子是吧？对，买这个枣子，挑选枣子有没有一些什么方法？教我一点，教两招。我们我们就比较紧实一点的，比较紧实一些，看起来颜色光亮一点。颜色光亮，摸起来比较紧实一些哈。那个头大小有没有讲究？个头中等的比较好。你这是哪里的枣？新疆的枣。对，而且我们这个枣全部都是今年新上市的枣。新疆的枣子它有什么特别的地方？对，你要分品种，像我们这种枣，你尝尝看，它皮跟肉根本吃不出皮的味道的，而且它个头比较小，里面的核又比较小，肉比较紧致一点。对，尝尝看。哎，你这头看。阿姨尝尝看。哦，谢谢你啊。尝一尝。你吃了什么感觉？你先尝，你先告诉我什么感觉？哇，很甜的。你这太假了，哪里有放进水饺？哇，很甜。肉很紧的。肉很紧啊。还有呢？还有很甜，很甜是吧？香香的啊。还有就是它这个皮啊，不算是很厚啊，不厚对吧？很薄，里面就是咬起来那个肉觉得软软的，很有咬劲的啊。是的，蛮好蛮好。要买一点吧？我买过，买过了是吧？杨吕真是口福不浅啊！这一路吃过来，倒是了解了不少有关枣子的知识。不知道下面还有什么在等着杨吕呢？还有什么比较特别的？特别的，它就还有这个鹰角豆，这个对，鹰角豆，鹰角豆对，它是降那个三高的，还有降三高，还有糖尿病啊，还有那个心管血病啊，像个鹰角一样，嘴巴像个鹰角一样，对，像嘴巴，所以说它的生理。哎，真的耶！你看，它这个嘴巴长得有点像那个鹰角一样，所以叫它鹰角豆。这个可以直接吃吗？炒着吃也可以的，直接吃咬不动啊，咬不动。但是五谷杂粮没事都可以直接往嘴巴里面放的。哎，这个鹰角豆回家怎么做呀？回家泡一下，拿去炒着吃，也可以磨豆浆，还可以那个烧汤，都可以的。杨吕这次可下不去嘴了吧？这鹰角豆啊是要炒熟了才能吃的，而在这个名特优展会上，水果也是重头戏。里面是你看它这个糖心的部分哈，就感觉是有几颗冰糖在中间一样。每个苹果这么切开都有的，都有的，它每个苹果都有，都带的，因为这是头一批刚刚上来的，第一批刚刚开始采摘。而且我感觉好像这个苹果核它是不是相对来说比较小一些？对，特别小，没有壳的，几乎没壳，肉特别多，对，核特别小，对，而且个头特别大，对，您看看，今年的苹果特别的好，对，你看看这个个头，来跟我的脸比较一下，瞬间是不是觉得我的脸好小？这种苹果吃口爽脆，水分充足，甜度比较大，而且由于是刚采摘上市的，绝对新鲜。你看，我刚才就这样逛了一圈哈，看到很多的南北干货，还有一些水果哈，各地特色的产品都有。那边呢还有一些小吃，所以呢肚子饿的、嘴馋的哈，你也过来可以找点小吃尝一尝。据我了解呢，这边他们这个美食特展呢是从11月1号一直到11月17号，所以在这之间呢，只要有空的时候都可以过来逛一逛啦。现在这个季节呀，早晚温差比较大，中午还是艳阳高照，晚上就已经冷风嗖嗖了，而且是感冒的多发季，特别是小朋友。那么今天呢，我们请到了一位辣妈，为大家介绍几道小朋友爱吃又止咳的几道美食，到底是什么呢？我们上去看一看。
最近昼夜温差大，许多宝宝都出现了感冒、咳嗽的症状。除了吃药，有什么好的食疗方法可以让孩子乐于接受呢？今天我们就请来了一位辣妈达人，教大家3种食疗妙方。在我身边呢，就是我们的辣妈小雪了。小雪你好。你好，你好。小雪，辣妈达人，擅长 DIY 各种适合宝宝的美食。哎，您的宝宝现在几岁了？现在21个月。21个月，平常的话就会自己学做一些东西给他吃，是吧？是啊，在这个秋天比较容易干燥的季节，宝宝又很容易咳嗽嘛，身体缺水啊，比较燥热的情况下，就会经常做一些各种各样的东西给他吃了，然后调理一下什么的。他吃了效果怎么样？还不错，就是说对于咳嗽啊，或者是比如说大便不畅啊，或者什么都会有很好的效果的。太好了，今天我们就要找这个止咳的美食啊。这个就是非常简单的入门级的一个叫盐蒸橙子。橙子，然后拌上盐，还要蒸是吧？对，有蒸才会有那个把陈皮的效果给蒸出来。您今天是用橙子来做的，用橘子行不行？这就要分了，因为用橙子的话针对的是热咳，用橘子针对的是寒咳。就怎么区分呢？就是橙子它本身是中性的，但是它有点偏凉，所以它针对的咳嗽的人群就是属于那种秋天那种肺燥热，或者是因为气滞血瘀造成的那种咳嗽，它会痰比较黄，比较粘稠，然后喉咙痛啊，然后又会口干口苦，这样子就叫热咳。对，然后寒咳就是比如说是风寒引起的，是因为对这种就是叫寒咳，因为橘子它其实偏热性一点。风热咳嗽主要症状为有痰且痰发黄、较粘稠、咽喉红肿发痛、口干口苦等，用中性偏凉的橙子来做食疗比较有效。而万感风寒引起的寒咳，主要症状为畏寒、痰白，并且比较清晰，喉咙不痛却偏痒，因此食用偏热性的橘子更好。选好了食材，就开始操作起来吧。一个盖一样，把它这样切开来，大概1/3和2/3这样一个情况，这样的比例。对，然后呢就要撒上盐了。为什么要撒盐呢？盐其实就是起到一种消炎的作用。有时候喝一个淡盐水。对，只要撒一点点就可以了，因为撒多的话就会影响味道。撒盐是为了消炎。对。那这个盐我看也比较特殊，是粉红色的，这是什么盐？这个是宝宝专用的盐，因为今天是给宝宝止咳用的嘛，是适合1岁以上的宝宝使用。它就是低钠，跟成人的盐不一样，所以对宝宝健康比较有益。接着用筷子插一些小洞，使盐充分渗入到橙子的果肉里，再盖上盖子，放入锅中，开中火，隔水蒸15分钟左右。橙子有理气、化痰、润肺的功效，而橙皮中那可丁和橙皮油、豆油都可以帮助止咳化痰，对于孩子热咳有着较好的效果。接下来，小雪要推荐给我们一道适合宝宝的甜品。小朋友爱吃的这个生姜，他能接受得了吗？可以啊，因为你这个糖水其实是有点甜甜的，再加上一点点的生姜味道，它其实吃不出那个辣味的。而且生姜是好东西。对，生姜它是去寒补血祛湿的那些效果，它等于利于发汗，也是对于秋燥的那种咳嗽来说有效。先把生姜洗干净并切片，敲扁让汁水渗出，然后红薯同样洗净、削皮并切块。红薯呢，就是口感比较好。对，红薯主要是小朋友也喜欢，又可以作为主食。就是普通家庭呢，一般不会放牛奶。但是红薯因为它缺少了蛋白质和脂肪，然后搭配了牛奶，它才能够把营养都给补充全面了。太专业了，真是好妈妈啊！做这道甜品除了用到生姜、红薯和牛奶，还有一样既能调味又有止咳功效的冰糖。我们为什么不用白砂糖呢？因为对于咳嗽或者是秋燥的一些情况嘛，用冰糖的话，它是有润肺止咳的作用，它有很好的辅助效果的。把切好的红薯放入炖锅，加入开水没过红薯，然后加入冰糖以及生姜片，先炖大约20分钟，然后再加牛奶。现在我们做最后一步，是吧？对的，因为就是你现在看一下，这个红薯呢，你用筷子插一下，就是这样酥的那种状态了，酥烂的状态。对，这个时候呢，你就可以加牛奶了，一下子倒进去，牛奶倒进去。
就倒进去的话，也不用滚太长时间吧？对，牛奶热一下就可以了。对，只要它能够温热的那个效果就可以了。这道甜品最关键的是加入了生姜和冰糖，有助于化痰止咳、发汗除湿，让宝宝吃的营养又达到很好的保健效果。这一道叫苹果糯米盏，我觉得盏很好听。对，盏，因为它是用苹果作为容器来做这么一道甜点的，然后又可以作为主食。小雪告诉我们，大家熟知的川贝炖雪梨虽然有很好的止咳功效，但是生梨很容易炖烂，川贝的苦涩也往往很难让孩子接受，所以她学习了这道苹果糯米盏来代替。她需要用到的食材有苹果、糯米、陈皮和冰糖。糯米它是养胃的，其实就是润肺养胃。那陈皮有什么功效？化痰止咳，而且它是可以对于小朋友少食容易就是拉肚子啊什么都有很好的效果的。适合小朋友的食疗方法不仅要达到止咳功效，还要有好的口感。把苹果中间的果肉挖去，然后塞入糯米，就可以让糯米带有清香酸甜的口味，让感冒厌食的宝宝食欲大增。最后在糯米上放上陈皮。陈皮呢，大家不要买外面已经做好的那种蜜饯。它那个本身是带有咸味啊，什么就是有其他调料的嘛，添加剂一类的。对，我们这个呢，主要就是要用它的功效，所以买药房那种。然后呢，就是最好就把它弄成一小条一小条。然后呢，冰糖我们是要撒在这上面的，是让它在蒸的时候呢，味道能够下去。最后只要隔水蒸半小时就可以了。陈皮的止咳作用加上糯米的温补脾胃，是对抗宝宝秋季感冒的好拍档。3道菜都做完了，究竟好不好吃，合不合宝宝的胃口呢？还是请小嘉宾浩浩来验证一下吧。我觉得很适合小朋友，而且小朋友浩浩已经忍不住了呀，在那喝。哎，咱们就赶紧叫他尝一尝吧，好吧？啊，自己手拿好。哦，一大颗。好吃吧？来，你的小勺子给妈妈。浩浩尝尝这个可好吃了。好吃吧？好吃啊！好吃，你要拍拍手呢。拍手。哎呀，看小家伙吃得津津有味的样子，可见妈妈做的食物非常成功。最后，我们一起来回顾一下：盐蒸橙子，先把橙子切开，然后放一小撮盐，并用筷子插一些小洞，然后蒸15分钟。红薯生姜冰糖牛奶，则要把红薯炖快，取一片生姜敲扁，撒入少许冰糖炖20分钟左右。待红薯已经酥软，再加入牛奶烧1分钟即可。苹果糯米盏要把半个苹果中间的果肉挖去，然后塞入糯米，再放上陈皮和冰糖，最后蒸半个小时就可以了。食材还是身边这些熟悉的食材，但是通过巧妙的搭配，就可以让宝宝既吃得愉快，又发挥出止咳抗寒的功效。你也不妨试一下吧。马来西亚美食厨房，大家好，我是杨子。我们这期节目呢又和大家见面了。今天我们来到是老码头，和往常不一样啊。平时啊，我们的这个美食厨房呢都是在白天进行拍摄的，而今天呢却是晚上来到这里。为什么这么说呢？其实呢，一方面的原因啊，是因为这边有美食，夜幕的这个感觉非常好；另一方面是你吃完饭以后，还能在这家餐厅喝小东西，别提多有情调了。今天我们就来这里看一看。今天我们马来西亚美食厨房是来到了一家位于老码头的东南亚餐厅，这里比起之前我们介绍的餐厅是洋气了不少，不知道菜色和味道究竟如何呢？这个鸡它应该是一只童子鸡做的吧？它的呢皮很脆，但肉呢很嫩。是吗？然后呢，你配上它这个酱的酸酸甜甜的，味道还真不错。但是外面也有很多烤鸡啊，那他们家做的有什么不同呢？这他们家的鸡就很有意思。首先它皮能够做得脆，但是呢肉又是嫩的。这个鸡感觉味道也不错，因为感觉就是非常非常的嫩嘛。你一般喜欢吃是鸡腿啊，还是鸡翅啊，还是鸡胸啊？都喜欢吃，因为肉质很嫩。还有最主要是它这里的那个酱料比较独特。因为那个酱料就是甜中有辣的那种感觉。这个鸡呢，我觉得就每个桌子都会点的，因为这个鸡外面是脆的，里面是嫩的，非常好吃。除了这道必点的烤童子鸡，这道3-8酱烤鲳鱼也是受到了很多重口味爱好者的青睐。这家店的酱呢非常有特色，这个呢是酸酸的、甜甜的，这个呢又很辣。
我比较特殊一点，我就把2个酱混一混蘸着吃。对，您这种口味蛮重的哦，2个混在一起了。对啊，这个味道还不错。那它鱼肉本身是有味道的吗？我觉得这个鱼很新鲜。对，很嫩吧。鱼我觉得就是它的外面是非常焦，对，非常脆的，然后但是肉的味道又是非常有那个质感的，对，非常嫩，然后还有配上这个辣酱也是非常的好吃。除了一些大菜，这里的主食也是量多味又浓。来自马来西亚当地的2款河粉是绝对的主打。小朋友最喜欢吃这个炒河粉，炒河粉里面材料很丰富，有虾，有香肠。然后小朋友第2喜欢的应该是这个，因为是素菜，虽然它外面有点辣，但是吃下去是非常爽口，又有点甜的。河粉非常有弹性，然后就是渗透到这个河粉里面，就感觉非常的新鲜。像这一道，这个羊肉，我觉得它的这个汤汁，特别，我觉得如果就是说吃完了以后拌在米饭里，味道很香很浓郁。然后它这个我炒河粉我也很喜欢，因为感觉很爽口，而且不油腻。它的炒河粉里面还有挺多汤汁的啊。对的。感觉就是味道已经进到这个河粉里了。这里都是非常正宗的马来口味，酱汁味虽浓重，但并不刺激，基本上拌上一些酱汁儿就可以非常开胃的下饭了。哇，看到没有？今天呢，我又有这么丰盛的马来西亚的大餐可以吃了。那我先来介绍一下，坐在我身边呢，就是来自马来西亚的 Eric， 你好。对，你好。现在首先我要介绍就是这个小鱼，就是在我们店里面的就是一个下酒那个菜。下酒菜，在马来西亚也有下酒菜这么一说。我看到好像是像一个凉菜，然后拌了一些辣椒丝，然后还有一些洋葱丝，然后这个小银鱼就这样一根根的，好像炸过的哈。看，挺好吃的，咸咸香香的，很脆，而且它是有一些那个酱，有辣的酱在里面。那个酱就是有里面有洋葱，有虾酱，这个香茅烤鸡。香茅烤鸡。对，马来西亚那边香料是特别多，香茅也是其中一种。是的。这个烤鸡，这个是蘸这个酱对吧？对。我直接拿手拿了啊，这样比较豪气一点。这个我看菜单上写的还是那个烤童子鸡是吧？对的，因为它的鸡比较小，还有它的肉比较韧。那它里面的那个汁水啊，都已经渗进去了。你咬上去的时候呢，还有那个鸡皮呀，就是烤过的一层薄薄的、脆脆的那种感觉，焦焦的香味，特别好。鱼里面本身就有香料吗？有。我来尝一块啊。有咖喱粉，还有什么？还有香茅、咖喱粉，还有那些腌料。腌料。里面其实打开来看啊，这个肉质呢是很香，就是扑面而来的是香味，然后它底下这个肉呢，已经不是这个鱼肉本身的白白的颜色，它是一些腌料，可能是已经腌进去了的颜色了啊。好辣！辣吗？蛮辣的。就我现在发现马来西亚的酱啊，它都是有一点那个。就是那个虾酱的味道是做基础的，然后它的那个酱呢，它的总体的酱的表面呢，它那个都是很稠的，然后你蘸上去呢，一层满满的酱汁包裹那个鱼肉呢，滋味的一下就出来了，而且非常开胃。它这个辣是一下子到顶的那种，上头的。杨子也迫不及待要尝一下这河粉了，汤汁浓郁，海鲜味足。我喜欢这个味道，这个叫怡宝河粉。其实这个呢和那个叫冰城炒粿条呢是差不多的，因为它都用的原料同样都是河粉，只不过呢是来自马来西亚的2个地方，然后以他们这个地域的这个名字来命名的。但我本人呢，我喜欢这个，因为呢这个其实吃上去呢就有点像那种烩饭烩面，它是带一少许的汤汁，但是又不会像汤一样，也不会太干。然后它的那个河粉本身啊，估计是那个之前的工作做得很好，有泡过一段时间，所以你吃上去的时候非常滑。其实啊，这里还有一个好处呢，就是你吃完了一桌子菜以后呢，觉得意犹未尽，可以来上一杯这样的鸡尾酒，漂不漂亮？是不是有点像彩虹？给人带来好心情。我们今天啊这一站呢，又是尝到了这么多的马来西亚的最具代表性的菜式，又可以喝到这么美味的鸡尾酒。如果是真的是非常喜欢咱们马来西亚菜的朋友们，千万不要错过了下期节目，继续关注我们的马来西亚美食厨房哦。今天我们要买的这个主角呢，可以说他非常的神秘啊，因为他经常会偷偷的变身来和大家见面。
没错，这些东西啊，通通都是他变出来的。所以呢，有没有猜到今天主角到底是什么呢？就是面粉。我国的饮食习惯是以米面为主，所以面食、面粉是我们生活中必不可少的食材。不过，大家对于面粉又了解多少呢？您知道面粉大概分多少种吗？这个我不知道。粗面粉和细面粉呀？净的、软的呀？全麦面粉，是那个标准粉，特级粉。1级粉、2级粉。那平常您会买什么面粉比较多一点啊？我买那个高筋粉。我一般是要卖的话就买硬的，比较原味一点点，不要那个白点。精加工的我倒不喜欢。经常逛超市的朋友不难发现，这货架上琳琅满目的面粉种类，名称也是五花八门，什么富强粉、雪花粉、特级粉等等，到底该怎么来挑选呢？胡大厨啊，其实呢，我一直觉得面粉这个东西啊，它是很神奇的哈。对的，就像是我刚刚说的魔术师一样，百变魔术师。对，但是其实你看现在市面上的面粉，大概我知道，你看上面都写的是小麦粉、小麦粉、小麦粉、小麦粉，但其实它的种类好像还蛮多的哈。不能这样分，应该是先分3大类。3大类按什么来区分呢？第一个是按照蛋白质含量。蛋白质含量，我们拿一包看好。这一包的蛋白质含量在17%啊。17%。那么一般来说，蛋白质含量呢是分3个等级。一个呢就是说是高筋粉、中筋粉和低筋粉。那么高筋粉的那个蛋白质含量呢，一般来说是10.5%到13.5%，中筋粉呢是8%到10.5%，低筋粉呢是6.5%到8.5%。那这个就是百分比高低，对于这个面粉有什么样的？对的，是口感上有区别还是？其实我们说里面有个筋嘛，就是比较筋道嘛，它蛋白质含量越高，打起来的话越容易起劲，就是面粉的那个筋道。就是看你要做什么。粘手感，高筋粉呢，它适合做什么？因为它比较筋道嘛，它适合做面包啊、饺子皮啊、馄饨皮啊，可以长时间在水里面烹煮的，粘性一点。对，它不容易融化。中筋粉可以做什么呢？馒头、包子，因为它们要么就是蒸的，要么就是烤的。低筋粉它适合做什么呢？做松糕啊，这些比较松软的那种点心类的，还有包括菜肴。我们菜肴里面有的时候要拍点粉，就用低筋粉去拍。一般来说，市面上没有特别说明的面粉，大部分都可以当成中筋粉使用。除此之外，还可以根据加工的精度，也就是面粉颗粒的粗细，分为特1、特2、普通和标准粉4种，或是根据专用用途，分为饺子粉、馒头粉、面包粉等。其实胡大厨，除了面粉本身啊，它比较神奇，种类比较多之外，它的很多粉兄弟啊也蛮有讲究的，比如说生粉啦、淀粉、木薯粉啊、糯米粉啊、米粉啊这些分类，我知道他们跟面粉应该是不归同一类的，但是他们之间应该都是粉家族的。其实是这样子的，那么淀粉和生粉呢，他们都是用来勾芡的，他们是统称。那么就像有一个正名和一个小名一样，有玉米淀粉啊，还有那个叫是木薯淀粉啊，还有罂粟淀粉啊，还有甚至于有稳定粉。那么这些粉类，它全部都是因为在烧菜的时候加厚度，或者在烧汤羹类的时候加厚度，然后去勾芡。上海应该叫炸泥。还有一种呢，就是在生的时候上浆，那么就是说是把粉放到肉类里面去上浆上温。对的，对的，其实不是叫软化了，它其实是包裹在食材的表面以后，经过热加工以后，把水分锁在里面。它比较是软滑，还有湿润，还有水分比较足。那么还有我们知道的是糯米粉，糯米粉一般来说我们都是做汤团啊、年糕啊，我们相信你都吃过，口感比较软糯，而且粘性比较好啊。那说到面粉，它基本上都是小麦做出来的。那刚才说的那些粉是用什么做出来的？顾名思义了。那么我前面就说了，糯米粉肯定是用糯米粉做出来的，玉米淀粉我前面说了，玉米做的，木薯淀粉就是用木薯做的，等等。同样是白白的粉，乍一看没有什么区别，用途却是大相径庭。接下来当然要学习一下怎么挑了。大厨，你是平常怎么来挑选面粉？4点啊。捏、看、闻、尝。第一个捏。那么我们可以轻轻的把手去抓到面粉，然后轻轻的用手稍微摩擦一下，它是比较细腻的感觉，而且比较干燥的，就称之为捏。这是第一点。细腻干燥的是好的。细腻干燥是好的。潮湿是容易结块的了哈。潮湿容易结块，容易发霉。然后我们是看它的颜色。那么其实呢，颜色的话呢，并不是越白越好。因为越白的话，它的精度越高。精度越高的话，它的其实说它蛋白质含量就会相应的降低。精度的话是加工精度吗？对的，加工的精度。那么把里面营养弄没了。对的，还有一个储存的时间，如果是比较长的话，那么还有一个储存不当，它的颜色会发灰发暗。太白了也不好，太深了也不好。对的。第3个呢，就是说闻，你可以闻一下，
那么如果说是添加了其他添加剂啊，或者是腐败了、变质了，那相对来说闻出来就会有刺激性的味道。那么这些味道全部没有，闻到了很纯正的那个小麦的清香味，那么就是 OK 的。最后一个呢是尝，我们可以适当的用手指，蘸一点点面粉，我们可以沾住，然后放在嘴巴里面轻轻的尝一下，尝是什么呢？也没什么味道嘛。对呀，但是有面粉的味道嘛，有一点点除了面粉的味道就没有其他味道了，对不对？所以这是好的哈。就是好的嘛。你要吃出来什么味道，反而这个面粉。对的，如果说是有比较刺激喉咙的，如果说是有一些苦味啊，或者是酸味啊，或者是腐败的味道，那就不好了。要点回顾：面粉按蛋白质含量分为高筋、中筋、低筋，按加工精度分为特1、特2、普通和标准，按用途分为饺子粉、馒头粉、面包粉等。挑选时记住捏、看、闻、尝4字口诀，手感顺滑，颜色纯白，小麦清香，口感微甜，则是好的面粉。不过我们常常会遇到面粉买回去后扔了包装，分不清是哪类粉的窘境。今天胡大厨可是要教咱们一个快速区分的小妙招哦。最常见的了，高筋粉、低筋粉。你用你的2只手分别去抓一小把，来这里也抓一小把，手刚刚触摸下去，其实没有太多的这种触感，然后稍微用力稍微捏一下，捏一下是吧？捏一下，捏一下，好，然后呢？然后打开，轻轻的抖动一下，可以了。有区别了。有区别了吗？左边这个是高筋粉，好明显容易散一点。对的。右边这个低筋粉好像就算抖动一下，它好像还是会成块一点的。对的，这就是最方便、最简洁的辨别方法。除此之外，高筋粉和低筋粉在遇到相同比例的水时，呈现的形态也是不一样的，这也是区分两者的一个方法。这是低筋，对吧？是一样的。然后我们加上相同剂量的水，然后我们看最后的形态怎么样，呈现出来会有没有什么不一样哈？对的。这个水大概要加多少呢？也是加到8分我们是一样的，好吗？水是要少一点的哈。慢慢加。自己在家想和个面什么的。一般做点心都是慢慢加，因为如果一下子加的太多的话，它的面会成块，有疙瘩，不容易打开。也是慢慢打匀了以后，再慢慢把水加进去。那么我们现在已经看到了高筋和低筋两种了，然后我们把它打开，差别很大。这边这个低筋粉，它明显感觉好像会湿度比较大一点了哈。对，它已经有坍塌的感觉了。对，但这边这个用高筋粉做的，你看，我已经可以一整块这样夹起来了。对的，反而好像说刚才这个会容易散的，这个时候反而不容易散了。所以我就说了嘛，这是神奇的变身魔术师面粉。如果想要在家用高筋粉做面条、饺子皮等等，要注意水和粉要依次慢加，手势力道也要均匀。那么这低筋粉咱们也别浪费了，接下来大厨就要教我们做一个3分钟快速早餐法。很简单嘛，我们适当的加一点食盐。食盐有什么功效呢？一个是加味，还有一个在面粉里面可以让面粉相对来说有一点筋道。低筋粉，然后大概要调整什么样的葱也要放进去。要放葱，因为我们要放鸡蛋多放点葱会比较香然后我们放1个鸡蛋所以电视机前可能一些白领可以把这道菜学起来3分钟的早餐。那么鸡蛋呢，我不建议放的多的话少放一点是吧？对啊，放了多了以后呢，它煎不起来，它容易松所以就接下来就搅和了搅和就可以了，很简单所以低筋粉是比较适合做这种像摊饼对的，简简单单的。那大概最后我们要成一个什么样的状，或者说有什么要点呢？不能成厚糊状，要成稀糊状。稀一点，为什么呢？比较稀薄一点。因为你如果太厚的话，如果你家里面自己煎的话，特别像你这样没有经验的小白小白如果是太厚的话，很容易焦锅，还没把饼摊开了，下面已经焦底了。这个倒可以根据个人口味我们可以里面加一点培根加点火腿可以加点肉类的。对的，可以加点胡萝卜，加点洋葱，更加营养健康了。对的。今天把做法教给大家。调好底料，咱们就要开始上锅煎了。记住要开大火，再加入少量的油，等油略热，开始冒烟，再转至小火。火改了小一点，那么下去的时候它不容易，刚刚下去就焦底了，就结块。那么相对来说可以摊得大一点。在煎饼的同时，咱们再来做下要点回顾。要快速区分面粉品种，可以用手抓起捏紧，轻轻抖动。如果迅速散开的，则是高筋粉；有成型结块，则是低筋粉。加入同比的粉和水，高筋粉形态更紧密，低筋粉则更稀薄。同时，鸡蛋饼等煎熟了就能出锅，既简单快速又美味健康。
其实真的算是比较方便的，而且自己想吃什么，你想加胡萝卜加胡萝卜，加洋葱培根都 OK 的。对了关键是方便啊。关键是方便。然后你们看见了，我们现在使用的是低筋粉来做出那个比较干的，然后食物那么高筋粉就是说成品比较湿一点的。对的。那今天呢，我们也是学到了很多关于面粉的小知识啊，这下以后不管它再怎么变身，我们都能知道它的用处了。我现在呢是在南京路上，大家都说啊，来南京路逛街很爽，但是吃饭是个麻烦事儿。现在正是6点多啊，今天我为大家找到一家人既少、品质又高的一个饭店，走去看一看。南京西路上逛街，谁还会想到这高档的星级酒店自助餐既不用排队，价钱又实惠呢？这就是我们节目团购的威力，所有的高品质让你一次享个够。当然，这次我们的自助餐团购不但品种相当的丰富，还有很多惊喜，让您想都想不到。我看你今天点了好多呀，是吧？多种多样的，都有什么呢？蟹脚啊，青口贝啊，还有那个虾啊、扇贝啊，还有小龙虾、冰淇淋啊之类的。样式还是非常多的。这个小龙虾呢，以前在这个像这个海鲜西路的话，有没有见到？没有哎，很少有。对，很少。我也是突然发现有的。但什么？我刚刚看见它很新鲜，也刚做出来，所以我就点了一颗。对，我觉得美食在你这个面前啊，都是排着队的，对吧？刚吃完这个海鲜，对，这个羊排还是牛排？牛排、羊排都有。三文鱼片三文鱼片，别看我说吃的还可以。那吃着口味怎么样？羊排挺嫩的，羊排感觉还可以的。牛排也一样。也口感也是比较嫩一点。你面前甜点很喜欢吃甜点？对，我还挺喜欢，他们甜点挺多的。像这个黑色的呢是布朗尼，这个是蓝莓cheese的蛋糕，还有一个是水果塔，都非常的相对比较的性价比高一点。以前是334好像，现在是团购的话只要176。那相当实惠的。对。而且我地段也挺好，交通比较方便。来的比较方便，而且我看到啊，这有小龙虾。对啊，这个是我意料之外的嘛，以前就是在大排档什么地方吃过的，然后今天发现这边自助餐也很有小龙虾，看上去也比较诱人，火辣辣的感觉。然后尝了味道怎么样？味道还是不错的。相比小龙虾，更让人惊喜的是这边意大利主厨在现场亲自为您烹饪的海鲜饼，这口味很多食客都提到，真的是独一无二。这是什么海鲜饼是吧？是的，据说还有点韩国料理的这个味道，很特殊，很特别啊。它海鲜味道很重，然后我刚刚里面还吃到很多鱿鱼啊、海苔啊之类的，我觉得食材也很新鲜，味道也很棒，有种海鲜泡菜饼的感觉。以前好像自助餐其他地方没吃到过，这道好像是他们这里的特色。有点像那个厦门的蚵仔煎台湾的蚵仔煎有点像一点。对，是各种海鲜都扔到。对，有虾仁啊，有那青口啊，有那个三文鱼啊，还有什么都有，而且上面带点那个sauce啊，什么东西。哇，看了就食欲大增。对，上面还有一点番茄，比较清新一点口感。吃上去软软糯糯的，然后感觉还不错，然后外面还有那种青芥酱，就有点辣辣的、鲜鲜的感觉。它其实有像比较是中西合璧吧。以前在厦门的话有吃过像这种叫牡蛎饼，然后上面好像还添加一些西式的一些 sauce， 例如海苔粉啊、cheese 啊，还有一些瓦萨比酱之类的都能看到，而且还有是虾仁啊。对，海鲜特别的多。小龙虾、丰富的海鲜，这样的搭配组合对于女孩子们的杀伤力绝对是1等1。而特别提到这个拥有国际份的海鲜饼，其实是大厨在一次旅行中意外想到的。大厨你好。你好。哎呦，刚才我采访食客呀，发现每个食客这个桌子上都会放一个海鲜饼，是不是你们家特色？对，因为这个海鲜饼呢是我们主厨的一个创意。他这人呢，我跟他以前在一起工作过很多国家。他这人最大的优点就是也最大的爱好，喜欢旅游。然后呢，中国人讲读万卷书，行千里路嘛。他作为一个厨师，他觉得我走的东西越走的地方越多，不一样的文化呀，不一样的饮食啊。然后呢，他上个月去韩国那边去玩，在韩国当地吃了一个海鲜饼，然后他吃觉得味道比较辛辣一点，可能适合东方人的口味吧。然后他呢是意大利萨丁尼亚的人嘛，然后他想融入一些像意大利的那些起司粉啊，然后呢他又觉得这个味道呢比较重，然后呢他以前在墨西哥工作的时候，就是墨西哥那边有偏辛辣的味道，然后他又加上墨西哥的原料，然后都结合在一起来，就是说，反正我觉得每个人你来吃东西嘛，就当你吃到这个了以后，当你的舌尖、你的味蕾啊，就会突然有一种感觉，就是你前所没有尝过的一个味道，所以说就我们推出来这一样东西，就联合国式的这个海鲜饼。
除了海鲜饼，还有其他许多的各色美食等您来品尝。看了一圈下来呀，看他们家这个样式非常多，而且口味啊都比较适中，最重要的食材非常的新鲜。刚刚听的师哥们说呀，这海鲜饼一定不要错过。南京西路呀，我们在逛街的同时会发现，哎呦，可能吃饭是个问题，但是推荐这一家自助餐，既不用排队，环境又优雅，而且这个菜的质量是非常棒的。最重要的就是价钱非常合理，原价有334，现价只要176，实惠吧？哎，来了南京西路就来这家尝一尝吧。马卡龙造型可爱，颜色多变，口味丰富，是很多喜欢甜点的人的最爱。它做起来难吗？难。但是呢，在家里做能做吗？能。今天就让专业的烘焙师 Kate 教给大家吧。告诉我一下，这个西点是你考到什么级别了？西点考到技师。技师大概是什么等级？很专业了。很专业了。马卡龙的制作在西点中属于制作难度较高的，想学的朋友可得仔细点喽。其实马卡龙的原材料很简单的，就是鸡蛋、糖粉、杏仁粉。咱们现在做的先是外面的，就是2块像饼外壳是吗？哦，好。做甜点最讲究的就是每样东西的分量，大家可千万记清楚了。糖粉要多少？90克糖粉。哦，90克。然后90克杏仁粉。然后再加1个蛋清。这一点分量用1个蛋清就够了。1个蛋清就够了。它是33克，但是因为我用的是，这种网上买的一个牌子的鸡蛋，然后它正好是33克。所以就不用称了是吧？对。那接下来就要把这个搅拌在一块了是吗？对的。这个可以先放在边上。然后它还需要另外一个，也是需要1个蛋清。那这个蛋清是用什么作用？有什么用的？是打发蛋白霜的。然后再是白砂糖，白砂糖是25克。如此一来，2碗材料分配好，还有第3份要熬制1个糖水。糖的分量75克，然后再加上22克的水。所有的称量工作做好，第一步呢要先熬糖水，这里边可大有学问。我看到你这个搅拌棒上面还有这个温度计的是吧？对的。所以这个温度是要达到多少？达到116度到120度，就是根据当时你做马卡龙的天气，就是天气的潮湿度来决定温度的。所以越潮湿用的温度要相对越高啊！哎，今天咱们要到几度？116度。116度，哇，这个还得很专业的要算好当中这个。对的。所以说马卡龙的失败率是很高的。因为每一个数据不达标，可能就导致失败了。在糖水慢慢加热的过程中，可以把蛋白和白砂糖打发，直到泡沫变得坚挺。等到糖水加热到116度，将两者融合。这里的技巧就是慢。要分几次的，然后因为糖水非常烫嘛，所以要让它成很细的细条状，然后边倒边搅拌。为什么要倒得这么的慢？如果倒得快了会怎么样？因为蛋碰到高温的话会凝结的吧。我看你这第一次已经停下来了是吧？然后要把它，把蛋白霜打到有光泽。这个所谓的光泽是你通过经验来判断的吗？你可以看一下。你觉得？就是更亮了，表面对，更亮更滑了，感觉。按照同样的方法，把剩余的糖水慢慢的倒入，搅拌均匀。然后你觉得，如果觉得蛋白霜非常亮、非常挺之后，可以改成低档慢速搅拌，因为现在的那个碗底是很烫的，你可以摸一下。是的，一定要让它自然的变凉之后，才能做下一步。碗底变凉，放在一边待用。接下来要给杏仁粉和糖粉增加点颜色。这么多，因为我平时也喜欢做一点翻糖蛋糕，所以用的颜色就比较多。你喜欢什么颜色？我比较喜欢粉色。咱们就用粉色，是这一瓶吗？大概要加多少？根据你喜好，如果你喜欢淡一点，就少加一点。我看你只加了1小滴。颜色加进去之后呢，充分的搅拌均匀，这可是个体力活哦。然后呢，把打好的蛋白霜分2次加入，搅拌均匀。接下来的工作就是装入裱花袋。
在烤盘上挤出一个个小圆饼。虽然没有什么特别的要领，却也是 Kate 练习了10几年的功夫。拍打盘底，震荡出气泡，放入烤箱进行烘焙。咱们这个进烤箱有什么要注意的地方吗？温度要多少？第一次进烤箱的时候，温度我设了是50度，只是让它马卡龙的表皮接住，然后是20分钟。接下来是用手摸一下，看看表皮有没有接住。表皮接住之后，再用140的温度烤15分钟。而此时呢，我们也来到了 Kate 专门的烘焙间。相比之下，您之前看到的颜色和裱花头，真的只是冰山一角。是那个蛋糕模具，这一箱是那个做翻糖蛋糕翻糖的，这个是硅胶模具，这个是巧克力模具，这个是做那个小蛋糕模具。哎，所以这个也是蛋糕模具吗？对的，哦。这个模具很有意思的，它是立体的，烤出来蛋糕是立体的，是一个小熊的啊。我觉得即使是外面的酒店也好，这个卖甜品店也好，我估计所有的这个用具加起来都没有你们家的多吧。各式各样的蛋糕模具，分门别类的菜谱书籍 ，Kate 绝对是超级美食达人，中餐西餐样样拿手，为的呢只是让家里的老公和2个可爱的宝宝吃得更加的健康，让生活多几分甜蜜和温馨。好了，半个多小时过后，马卡龙的外壳也就新鲜出炉了。我觉得马卡龙对外界来说，这个评价是很高，难度也很高的。所以怎么评判这个问题比较专业哦？怎么评判它算做的是成功的呢？马卡龙一般就是需要有一个光挺的外壳，然后有一条裙边。所以是现在我们看到的这一面的这条边是吧？对的，才能够称为马卡龙，要不然就变成蛋白饼了。但是这是外壳，那马卡龙里面的这个内心，这个是今天我做的是蛋黄奶油酱，因为里面内心可以有很多选择，巧克力酱啊、奶油奶酪啊，就是看你自己的喜爱。哎，我第一次就是在我眼前看到一个马卡龙的制作过程，我觉得哇，好可爱。这个现在可以尝吗？可以啊。可以，不过口感不是很好的，因为马卡龙一般是制作完之后，我放在冰箱里冷藏12个小时到24个小时之后，再拿到室温回暖之后，这时候的味道是最好的。所以这个就是作为主持人的特权，因为大家都没有尝过这个制造到一半的这个马卡龙的味道，来尝一下。这个我觉得咬上去可能更有一些韧性，然后但是这个一点都不甜。我觉得我平时吃马卡龙最大的问题，我觉得太甜了，感觉就是糖精做成的。但是今天这个咬在嘴里，我感觉一点都不甜也不腻，而且当中的这个夹心特别香。我们要感谢 Kate， 让我们见证到了马卡龙整个制作的过程。我觉得如果用2个字来形容呢，就是专业；如果再有2个字形容，就是非常的精致。所以我们也谢谢你。同样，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如果喜欢吃这个西餐，喜欢吃这个西点的，也可以自己尝试着动手做一做。好了，今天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让我们明天同一时间人气美食跟大家不见不散。明天见，拜拜。